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我春夏秋季比较常穿的鞋子，算是一个鞋子合集吧。因为我的脚是属于很小的脚，只有34码，美国的尺码换算下来就是4码。那很多品牌都不出小于5码的鞋子，所以很多好看鞋子我脚都没办法穿。经常逛街的时候看到很喜欢的款式，然后最后别人都没有34码。一方面我安慰自己说可以省钱了，但是另外一方面就是看到漂亮的鞋子没有办法穿，还是觉得很难受。所以今天想跟大家介绍一下小脚能够穿的那些款式或者说是品牌吧。如果你对这期视频感兴趣的话，就接着往下看吧。首先想说的是这种低跟的鞋子如果你不是全天都在走路的话，这个鞋子还是可以的。那这种类型的鞋子我比较常穿的是这2款。首先来讲这一款我买的比较早一点，这一款是在 W Concept 买的。这双鞋子当时还蛮火的，因为它的设计确实很好看，皮质是属于亮面的皮，这边的黑色的亮皮是属于比较硬挺的皮质，然后白色脚踝这边的是属于比较软的，穿起来比较舒服的皮。金属部分是银色的金属，包括这儿有一个小扣子，然后鞋跟也是属于银色的亮面的金属质感。比较特别就是它的脚跟，它是有很多切割面组成的这样一个类似于圆柱体的鞋跟。然后这双鞋子的质量我觉得也不错，穿它机会不是特别多但是几年下来吧，还是跟新的差不多的。这个鞋子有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它不是很舒服，因为前面它是属于尖头的嘛，加上这个皮又很硬挺，所以你的脚趾，特别是小指跟大指会被磨得很疼，而且它又是有点跟儿的，所以你整个脚是往前有一个这样冲力的，就更加增加了你的脚趾头跟这个皮的摩擦，所以如果是要走很多路的话，这个不是很舒服。虽然它这个鞋底这里还挺软的，但是它的下面这个部分很硬，所以穿久了也不太舒服。那后来我又发现另外一双跟这个款式很相似，但是舒服很多的鞋子，就是这一款。这款是小 CK 的鞋子，也是算当时很火的一个款式。样式不仅百搭好看以外，它上脚真的是很舒服。我之前做 sales 的时候嘛，一天要站8个小时，我都穿过这个鞋子上班，就最后没有那么痛苦，就是可以穿下来的。然后它走路也比刚刚那双舒服很多，因为它前面的这个皮质要比刚刚这个亮皮柔软很多。虽然它2个都是尖头鞋，甚至这双白色更要尖一点，可是它却没有那么磨脚趾头。而且这双鞋还有一个优势呢，就是它脚踝这边这根带子它是可以调节大小、调节宽松度的。如果你脚比较瘦，你就可以把它调紧一点，然后后面它这个也是可以调节大小的，有很多孔。所以这双鞋子的设计我觉得适合很多不同的脚型来穿。那相比这双鞋子它就没有办法调节，那因为我的脚又短又细又瘦，没有肉嘛，所以穿高跟鞋的话就一定要穿前面脚背这边有一个支撑的这种鞋子，这样的话走起路来鞋子才不会掉。所以如果这2双鞋子我要推荐一双的话，我会推荐这个。再加上还有就是价格的话，这双也会比这双要便宜。接下来一个类别呢，就讲一下 loafer， 就乐福鞋。这双是 SW 的，然后这个鞋子呢就是非常好穿，有点像一脚蹬的那种不需要绑鞋带，不需要调节大小，出门的时候很方便，脚一蹬穿上就可以走了。也是跟很多衣服都比较容易搭配，而且再加上它是皮鞋嘛，那它的质感也挺好的。但是我觉得这个款式的鞋子有一个问题，它会有点低龄化吧。就是我妈曾经看我穿这双鞋的时候，就会觉得你的脚怎么像童脚一样，就是可能穿这双鞋子，因为它脚背这边遮的比较多嘛，我就会有点可爱爱的感觉。然后这双鞋呢，它的质量真的是很好，我买了这么多年经常穿，鞋底都没有怎么磨损，然后皮什么的也都跟当时买的时候很像，还是很亮也没有什么刮痕。但是它有一个很大问题，就是它舒适度的问题，因为它的鞋底非常的硬。这个鞋子虽然是平底的，但是我之前穿它上班站一整天，就是后面根本就站不住，就是脚非常的疼。如果你说跟这根高跟比，
哪双更舒服，我觉得这双还更舒服一点。从这里摸就能感觉到它很硬，然后你再看它的鞋底，简直是硬到一个不行。如果你只是走路走一会儿，或基本上全天时间是坐着的话没问题。如果你整天是站着或者要一整天走路的话，非常不建议穿这样子的鞋子。那类似的款式呢，也是 SW 他们家的，还有就是这一款，就他们俩的鞋底，不管从材料还是款式来说，都是几乎一模一样的，所以它也有同样的问题，就是站久了或走久了脚会非常疼，因为它的鞋底太硬了。那这双鞋子我觉得穿起来稍微要比这双鞋子显得成熟一点，就在搭配方面，它是给人一种更加硬挺、更加中性的感觉。这鞋子虽然有鞋带，但是我也从来不会绑它，基本上把它绑到一个松松的状态。我平时穿的时候还是就是一脚蹬。我也买了好几年了，这个鞋子也是，基本上没有什么变化，我觉得。然后这两个鞋子，我觉得就是比较百搭，你不管是穿裙子还是裤子，在春秋天的时候都是挺好搭衣服的。然后接下来是这双 Gucci 的白色的 loafer， 这款是它脚后跟能够踩下去的，因为它的皮质特别的软，所以可以随便的踩。它这边有一个这样的缝线，就方便鞋子以这样的形状折叠进去，然后能够比较好的复原。虽然时间久了，如果你经常这样踩进去穿的话，这边确实会有很多折痕的，但是好像也不太影响，因为这款鞋子本来就是比较随意的一种感觉。那这个鞋子也是很百搭，基本上你穿什么衣服都可以穿这个鞋子，很慵懒，但是又很时尚的，就它舒适度上没有问题。就是比起刚刚 SW 的 loafer 来说，它的底就没有那么的硬，但是它会让你湿脚。就穿 loafer 的话，我们一般都不穿袜子的嘛，穿一会儿脚就会出汗，就会湿湿的。像刚刚这两双就也是不穿袜子穿的，就完全不会有出汗的问题，就还是很干爽。但这个鞋子穿不了一会儿，脚就会出汗，但是因为它好看吧，也就弥补了它让脚容易出汗的这个缺点。我还是会比较经常穿这双鞋子。然后下面是两双平底鞋，我记得当时 Tory Burch 这个牌子刚刚火起来的时候，他们家最火的就是平底鞋了吧？那会儿刚刚开始上班，几乎每一个女生都会有一双类似于这样子 Tory Burch 的上班鞋。美国女生很少穿高跟鞋上班，大家都穿的是这种很简单的平底鞋，所以基本上那个时候人手有一双这样子的鞋子。那这个鞋子确实它很舒服，它的鞋底很软，不像我这个皮的话也是属于比较耐穿的那种皮，不容易看起来很旧，你稍微擦一擦它又亮亮的。然后也是一个黑金的经典的一个配色，包括这些五金还有皮都不觉得会有特别旧的感觉。然后这种鞋子呢，就是无敌显腿长，因为它把你脚背的大部分肉都露出来的。夏天如果穿短裤短裙，露在外面的脚背是对你整个双腿的一个延伸吧，就看起来把腿显得更长了。所以这个鞋子视觉上来说会拉伸你整个腿的长度。然后另外一双类似的这样子平底鞋，就是这一双粉色的，有点像芭蕾舞鞋款式的这样一款平底鞋，它是 Clarks。这双鞋其实我觉得没有刚刚那双鞋好穿，我穿起来不是很跟脚，它的这样鞋底的软硬程度比刚刚那双还要更软，就踩上去支撑力更大一点，就更舒服一点。可是它因为它不跟脚，所以我就不是很经常穿。但是这款鞋子价格什么的也比 Tory Burch 要便宜，颜色也有很多是这种粉粉嫩嫩的颜色，很日常很百搭的颜色，所以我觉得这款如果上班穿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接下来跟大家说我平常唯一经常穿的一双高跟鞋，就是这一双，就是不穿高跟鞋的嘛，如果要出去玩或者是需要搭配一双高跟鞋的话，我才会穿高跟鞋。那这双是我觉得唯一走路各方面比较舒服，不会觉得累的高跟鞋，这也是 SW 的。这个鞋子应该是 SW 他们比较经典的一款高跟鞋了，那么有各种不同材质的，我这个是鸡皮的，然后是棕色的这一款，他们还有亮皮的，黑色白色都有的。这个鞋子就是你别看它跟儿挺高的，但是它走路非常舒服。这双鞋就做到了百搭并且舒服的这两个我比较看重的元素，也很推荐给大家想要这种百搭然后不会出错但是又很舒服的能够经常穿出去的高跟鞋。那有这种款式的鞋子有一个弊端，就是它会把你的小腿跟
你脚背连接的部分给切断，视觉上来说是有缩短你腿的长度的。但是我也没有办法，我必须要穿这种鞋子才穿得稳，所以我就选择这个颜色，就离肤色稍微近一点吧，比黑色跟白色。但说实话，如果是这么细的话，我觉得也还好，只要不是那种特别粗的。接下来就是拖鞋了，第一双是这个吉方系的一个凉拖，设计很简单，然后也是黑白这样的颜色搭配比较百搭。再加上就是它是拖鞋嘛，方便穿，出门一脚蹬就可以走了。但是它有一个问题，也就是它的鞋底非常的硬，你看我这样折都折不动的，所以也是你如果穿一整天脚会非常不舒服。但是我当时也是觉得它样式很好看啊，又简洁。比如说它这里的部分是银色的，然后它前面这个部分这里是非常软的皮，很舒服。这一部分呢是那种比较有弹性的布料，有点像帆布的这种布料。然后整个鞋子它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它非常的细，你看这个部分啊很细，所以适合我这种很小的脚。前提是不走很多路或站一整天的情况下，我会出门吃饭啊、买菜或者会经常穿这双鞋子。哇，接下来说这个拖鞋呢，其实我不是很经常穿，它有跟刚刚那双拖鞋一模一样的问题，就是鞋底非常硬，也是很难搬得动。这是来自 TIBI 这个牌子的，跟刚刚鞋子很大不同，就是你有没有看它这个地方设计的特别宽？如果你跟刚刚这双比的话，它显然就宽了很多，不是特别合脚。但是因为它的这个款式很好看，没有舍得退。诶，你会发现我好多鞋子都是黑金黑银，要么是白金白银这样子的搭配，这双又是黑色的皮，然后金色的金属，因为这样子的搭配就是比较经典，不容易过时吧，然后又比较百搭一点。其实我刚刚很多鞋子都是买了好几年了，我最近都没有怎么再买鞋子，那些我觉得几年前的鞋子现在穿也不会说特别过时。下面一双类似的呢是这个，也是小 CK 的一双刺绣的，这双鞋子就跟刚刚那两双比温柔了很多，少了那份帅气。这个就是搭配一些小裙子啊什么的时候穿，它的底没有刚刚那两双那么硬啊，它这边的 cushion 支撑稍微做得好一点啊，没有那么难受穿起来。我觉得它的颜色啊，还有这种绣花都很温柔，搭配浅色的衣服，我觉得还是挺好看的。然后而且它价格也很实惠，小 CK 这牌子的鞋子挺良心的，把性价比做得很高，质量什么的也没有偷工减料。下面一双拖鞋是这个，这是 Birkenstock， 德国的那个牌子啊，我觉得真的很好穿。就是它的样式这样看丑丑的，可是它搭配起裙子来，我觉得还挺好看的，就会中和一下特别女性化的那种服装。然后这个鞋子它比较特别的就是它的设计啦，看它里面鞋底的这个部分是完全根据我们脚的形状来设计的，所以你脚踩上去就好像陷进去了一样，走路什么的都很舒服。然后它也有很多不同的设计，而且它的质量也很好，所以作为一双拖鞋，这个应该能穿很久。然后这样的款式应该也不会怎么过时，它毕竟这款是很多年了，算是比较经典的一个设计了。但是就是如果去海滩的话什么的，好像这个鞋不防水。下面一个类型呢是小白鞋，我自己比较常穿的是这一双麦昆的这双增高鞋。说它是增高鞋是因为它的鞋底穿起来真的会长高很多，款式什么的也很好看。但那个鞋子当时我买到的时候有一个问题，就是它的这个鞋舌材质是属于比较硬的那种，所以刚买的时候，如果你的脚还没有完全适应这个鞋的鞋舌的形状，这边会很磨你的脚踝。就你刚开始穿的时候，最好是穿超过于脚踝的那种长袜，不要让这个接触到你的皮肤，让它先跟你的袜子磨合一段时间，然后这边差不多变得比较柔软了，然后你的脚型也比较适合这个鞋型的时候，你再把袜子脱掉，穿那种比较低紧的袜子。还有就是它比较重，但是我觉得也没有重到影响你走路或者活动什么的，
所以综合来说，这双鞋子也是我经常穿。像这个鞋子如果哪儿脏了呀，你就擦掉，然后鞋带拆下来洗，就是它也会跟新的一样哦。然后我这款是脚后跟是金色的，它有很多颜色搭配嘛。然后另外一双我穿的很多就是这双小脏鞋。这个小脏鞋现在有点偏黄了，被我穿的，因为之前我穿它去爬山，然后那个时候又刚好是下过雨，整个山上全是泥，那座山的泥还是很黄的那种泥，所以导致后来我的鞋子不管怎么擦都还是有泛黄的脏脏的感觉哦，就它比一般的小脏鞋还要更脏一点。我可以穿它去爬山，就是可以证明它有多好穿了。然后它还有一个特别适合小个子女生的，就是它里面稍微有一点点，可能垫高了有1到2厘米这样子，大概到这个位置，所以在舒适的同时呢，还让你长高1到2厘米。然后这个鞋子也是很神奇，不管你搭什么都不突兀，都觉得挺搭的，挺好看的。不管是你穿比较正式的衣服，不管是裙子、裤子，这双鞋子都能够搭。然后我选的配色又是选的这种银色。然后这边有一颗星星，这鞋子好像 Sense 经常打折，搞活动的时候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因为它这个表面也是皮的嘛，跟刚刚麦昆的那双小白鞋一样，它就比较好打理。如果脏了的话，就把它擦掉，就比一般的那种白色帆布鞋拿去洗要来的方便一些。所以我现在就比较喜欢买这种皮质的小白鞋，比较好打理。然后接下来一双小白鞋是这双是来自 Zara 的一双小白鞋。我当时买这双鞋子是没有抱什么期望的，只是觉得网上看起来挺好看的就买了。但我拿到手之后觉得很惊喜，因为它的皮质非常的柔软，比刚刚的小脏鞋的皮还要柔软很多。再加上就是它的这个造型，鞋型的设计的很细长，并且这边也很浅。脚踝会露在外面，就会显得腿长一点。它很可爱，就是里面是大红色，然后这边后跟有一点大红色。最后一双鞋子是我回国的时候买的回力，我就跟刚刚那双鞋还蛮像的，它也是白色配红色这样的搭配。但说实话，我觉得回力这一双鞋没有 Zara 这双鞋那么好搭，因为你整个比起来能看出来，这双鞋整个骨骼看起来大很多。就没有 Zara 这双看起来那么秀气，这双就稍微要粗犷一点，也是帆布的嘛，这些地方如果弄脏了的话是很难擦干净，都要拿去洗的。它只有前面这个部分一点点是塑胶的，但是我觉得这个鞋子很经典，非常支持大家现在多去买国货。以上就是我这次想跟大家分享的鞋子合集。如果大家喜欢看的话，我还可以分享一下冬季的一些靴子天冷一点的时候穿的鞋子。以上的很多牌子都是出34码的鞋子的牌子，所以如果你也像我一样在买鞋子方面有一些困难的话，可以参考一下那些品牌。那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